因为风台影响，昨全台湾机场有超过300座的飞机停飞，超过1000个旅客因为这风雨影响，改降去香港机场。等到今日航空公司搁再调飞机，甲旅客搁再回来。 空中风台10台，瞬间阵风到17级。这台华航 CI916，本来是31暗时7点半左右对香港飞到汤机场，但是因为风台关系，无法度降落，搁飞登去香港。总算伫过灯港11月初1早起降落汤机场。旅客还讲，伫香港等的时阵是风困伫机场8点钟，伫航下等飞登机4点钟，无甲因提供住宿，嘛干那互因一点仔胖，互因暂时只要尔尔。 很累啊，很累啊，因为等了十几个小时，当然一定是很累的。我们不懂的点就是为什么你不干脆取消，然后硬要飞，飞到一半又飞回来，然后又在飞机上等那么久。重点是他们的后勤给旅客的一个安置上做得很不好，他没有提供我们任何过夜，他把我们就丢在机场啊，然后飞机上啊，他就把我们困着啊。我们这一趟总共飞了17个小时受到空中风台的影响，31全台国际航班取消是超过300架次，真一帮客机想要降落失败，只好转港，超过1000人封闭咧，只好转港伫香港。汤机场嘛有28架次转港上山、高雄、香港、Okinawa、济州和新加坡等等附近的机场，部分是迄面就返来台湾，有一部分是过登港11月初1，航空公司派飞行机甲因再返来台湾。 后面排程大概20分钟左右，然后我们就又被讲说要转到高雄，大概10分钟之后，我们又广播说要在香港下来。另外，受到风台后壁航班调度的影响，根据桃园机场早起9点半的统计，初一嘛有50班是取消航班，拢是客机。原因主要是因为进前转港伫其他机场的，即马小连线拢转来啊，结果就搁去影响到后壁接飞的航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